真消费才敢说真话。今天来看看这个王小二究竟怎么样。威龙为什么敢说实话？因为都是自己花钱买的，没有任何人给我充值。看。自己真金白银买的团购，2个人双人餐35块9毛钱。到店的时间比较早啊，套餐里那个生炒鸡还没炒出来，只有小酥肉跟黄焖鸡，我就点了一份黄焖鸡。这家店卖的就是那种很明显的中式快餐标准化餐饮，热菜自选一份。本来想点那个辣子鸡的，王哥非要吃这个玉米，但是这个玉米并不是很好吃，不太建议点。凉菜可以双拼，就要了一个白菜丝儿跟豆腐丝儿拼一起。反正这个套餐就是3盘菜吧，然后2份主食。2个汤，36的价格均下来就是1个人18，这个价格在周口来说只能说不便宜，特别贵也算不上。王哥要的西湖牛肉羹，我要的八宝粥，内容就是我拍的这些了，盘子倒是挺大的，视频里看着小，能看出来它对标的其实不是这种普通的饭馆，它对标的是肯德基、麦当劳、田老师这种。至于它的味道，我就2个字：标准。如果硬夸他们家的味道是周口餐饮的天花板，那不至于，没有那么夸张。就我点的这个黄焖鸡，它的味道其实跟周口老式的小酥肉是一模一样的，就是那种把小酥肉放到搪瓷杯子里，搁大锅里蒸，吃的时候拿一杯出来扣到碗里，就那个味儿一模一样。这个豆腐啊，就是灰培豆腐，和点香油，味道标标准准。但是有一说一，他们家这白菜丝儿我挺喜欢的，有微微的辣白菜的味儿，加了糖，还挺爽口的，这个我喜欢，不错。至于这个玉米啊，我就不是很推荐了。你们如果来吃，就换成那辣子鸡。它这个玉米就是去批发市场买的美式杂菜，回来开水煮熟，加点料。这个八宝粥的味道也很标准啊，就是那种银鹭或者娃哈哈八宝粥。注意，我说的标准不是一个贬义词。对于这种中式快餐店，最难的就是口味的统一性，在味道做到80分的基础上，还要保持每家门店的口味都是一致的。反正这家店可以来吃，是正经吃饭的地儿。人均18，3个菜，你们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就周口市场而言，分量挺足的，但是就吃饱为目的的话，小贵。但是他们家味道挺好的，也有团购，为什么就是没有探店团购达人来探来宣传呢？好好奇啊。